那我们呢，副处长以及事务的女秘书长，和各局处的主管，以及新闻媒体小姐、先生、女士，各位的同仁，那么今天是星期二，也是本次的38次会议，议程为三读议案的第二读会和第三读会。我们的案子有讨论提案，还有报告事项、临时动议。那我们呢？昨天的延续到昨天的，我们昨天呢，因为有，蔡议会的提案呢还没有审理完，那我们是不是针对这个提案呢？朋友同学有没有其他的意见要说？那如果没有意见，那我们这个案就通过了。这个议案呐，针对蔡议会议员的提案，昨天讨论的那个议案。撤回，你们要起来讲撤回啊！我是看本会同仁有没有其他的意见啊。好，林奕勤议员。谢谢主席哦。有关于这个蔡议员这个提案，其实昨天花了整个早上啊，大家一直在讨论这个议题哦。那所以我想，该说的理由在昨天其实都已经充分表达，所以我觉得我要建议主席哦，基于这个我们所要修正的这个食安自治条例的要修订的这个法条，其实跟母法相比较，母法已经非常的严谨。那可见我们这个修正的这个条例基本上也只限定在猪肉而已，母法是全部的肉制品都不得检出，所以如果基于这一点，我觉得完全没有修正自治条例的必要。第二，就针对财阀的修订也是一样，母法规定6万到2亿，我再重申一下，6万到2亿的这个罚则，那我们的修正草案其实是10万以下，所以我觉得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比例原则，其实母法的严谨周延度啊非常的这个大，所以期待这个法案能撤回，本席强烈建议这个法案要撤回。好，谢谢，我们请到蔡淑惠议员。谢谢主席。郭副大议长，我想我们本会，不止民进党议员非常支持你，不论国民党无党籍议员，对你领导议会的这段期间，大家都觉得很满意，也很支持你。所以这种东西，不是说你是民进党的议长，还是副议长，我们就大家来抵制。所以议会在这段时间，哎，当公非常的和谐，然后整个气氛非常的和谐。所以要甲咱主席提醒一下，你是台南市议会议长，唔是赖清德的议长，嘛唔是台南市政府的代理议长。这是我第一点的提醒。第二项，这条自治条例的修正增列条款，到底是痛在倒？到底痛在倒？痛在赖清德，伊只爱个人的民主，伊无爱台南市民的健康。就因为这个提案是国民党蔡玉辉议员提案的，所以伊不分缘由，一定坚持袂使过。因为若过，伊个人民主挂袂掉。至于抵触中央母法，嘉义、芬林、嘉南。因同款嘛是有通过这个自治条例，难道伊唔知伊嘛抵触中央母法吗？既然咱民进党议员积德了真好，认为讲这个修正动议、这个修正条例不够严谨，那我们就让它更严谨一点。情节重大者，让亲近的当改取消伊的营业执照啊！你认为讲罚款罚了伤少，你甲罚了较济啊？为什么台南市议会增列自治条例有什么不对？咱是一个立法单位，咱为着要顾咱台南市百姓的健康，增加条例，自法从严，有什么错？为什么一定要删除这条，一直要退回这条那个自治条例的增列条款？第三，我举一个咧，多好，咱即届新的议案内底，
有一条加水站卫生管理自治条例，这条在我做议员时阵，我要求当时的卫生局自治这条条例，当时没有中央母法。第六个一项，张蔡玉辉议员讲的，咱台南市前海牡蛎养殖管理自治条例，伊要求拜托甲农业局甲罚款降低，伊为着鹅民，为着饲鹅的人，拜托讲甲罚款降低。农业局一句话，伊跟鹅民沟通协调好啊，所以这条有这条法令照案通过。所以民进党议员、反对的各位议员，你认为蔡英文执法不够严谨，我们让他更严谨一点。好，谢谢我们请到蔡英文议员。我认为啦，吼，事实上，这个十万块，老实讲，是依照地方自治法，咱是议员爱修法。中央立法院定的法规个十万以下，所以十万，我支持蔡师伟讲的，我定了无好，较严格咱个调查。我即马提，就是我提修正动议啊，就是情况严重者吊脚哦。吼、哦，这中央我法律我有定哦，哦，所以拜托咱艺术人员调，我即马提修正动议哦。所以我提修正动议，严格吊脚，哦，我提修正动议。第二，我请教咱民众议员，我提出中央母法的对点，你甲我讲，我心服口服，卖甲我讲这是政治斗争。民进党啊，伫立法院提出来，也是像咱年前议会议会所落争讲。吼、哦，未使入来，个要抵触母法。我第二回讲，提个抵触母法。中央是空白授权，行政单位会当定定办法，对种会当入来，未种入来，我抵触哪一条母法？你买立法议会讲我听，讲我到底抵触母法在哪一条？中央定未当零检出，我未当零检出，我抵触母法。定法，咱的议会上者十万，我就定十万。我即马修正动议。叫呼，我呼吁咱蔡师伟讲的爱吊脚，哦，因我提出哪一条母法？恁民进党啊讲的，恁啊放的就两家讲的放的屁，拢放的。我啊囡仔咧放屁就讲，阮当阿咧乱。你过去你想看嘛咧？阮是咧提出讲蔡英文以后啊讲开放美术进口，咱因为依照宪法，咱会当定出的条例卡伫啊，咱是要保障咱百姓生命财产的安全。你民进党在议员说话蛮好的，你当初你是安怎反对的？万一之前被当有开放美猪进口我，咱蔡英文总统未来有可能会开放呢？我是为着台南市民的健康呢。您口口声声讲当初讲吃美牛的诉请会安怎安怎？您今仔日讲我听看嘛？电视有咧转播，电视有咧转播，咱有看电视的百姓，你会当做一个公平？到底我咧讲是政治斗争，还是民进党因为国民党的提案，佮无爱保障咱百姓健康的安全，即可说公平？恁爱假讲我抵触母法是对啦，我是照中央母法，感觉袂当说得清，袂使。第二，因为地方法院的议会规定，佮上加十万，所以我定十万。我即马有修正动议哦，主席，爱吊脚哦，我有修正动议啦吼。我嘛拜托大家拢用心。咱民意代表嘛，唔能靠靠声声讲为百姓健康，结果就向本会同仁报告哈，因为提案人呢蔡玉辉议员有提修正动议，那我们其他的如果没有其他的意见的话，那我们就照提案人蔡玉辉，你干嘛讲我完呐、啊？我们呢就照提案人蔡英文议员所建议的提修正动议。那如果要修正动议呢，他必须要有四个人联署以后，他重新将那个修正动议再送我们大会来讨论。那我们这段他提案的这段时间，那我们继续审其他的议题。那等他修正动议提出来以后，我们大会再来讨论这个案子，这样可不可以？哎，推迟。
啊，修正我来跟你讲了嘛。不是啊，他修正动议是在第二读会修正的，四个人联署就可以了。我进来跟你讲啊嘛，有两种情形嘛，啊，我来讲四个人联署，啊，等他修正动议完了以后，我们先整成他的程序一直审下去，待他修正好了，我们再来大会讨论啊。这样，本会同学有没有其他的意见？我知道啦，他是提案人，所以他已经提出了修正动议。我们在讨论就是讨论的一个这个一个点嘛。啊，已经提出修正动议啊，那我们是优先动议，他提出修正动议先处理嘛。啊，法令之我们的就是法规是可以的，在二读会他可以提出修正动议。啊。一组结束一下，一组主任，法制主任，你开开水。向大会报告，因为这个审查会完成审查，这个属于这个第一读会的程序。那我们现在是进入第二读会的程序。那在第二读会，如果要提修正动议的话，在我们议事规则第41条，我们有很明确的规定。第41条是规定这样子：修正动议与原案二读会中提出之，书面提出者需四人以上之联署，口头提出者需八人以上呼吁，使得成立。修正动议应受保留发言权之限制。以上报告。可以给给麦克风吗？刚刚法规主任有讲第41条，那他现在要修正动议，里面有写修正动议应受保留发言权之限制，也就是说他要修正的是他是反方，他是赞成的一方，那有反方他们去做一个修正，那他是一个从头到尾，他就是希望这一条法条过的，他并不是保留发言权的另一方啊。那他现在提修正动议，我们又在这个时候可以拿出来讨论，我觉得这个要厘清楚了。或许是我对法规比较不了解啦，我可能看不懂的。但是我是干嘛讲，你要修正动议，有修正动议的法条，刚刚也讲得很清楚了。那二读会的修正动议里面后面写得很清楚，修正动议应受保留发言权是限制，那不然就请法规主任说他这样子算他有保留发言权的限制吗？好，谢谢。那么请那个法规主任再解释一下。向大会报告，那个我们在议事规则里面第12条另外有一个规定，就是说议案第12条第一项，议案之联署人或议员不得发表反对原案之意见，这是我们第一项的规定。那另外我们刚刚那个邱议员这个问题，就是说保留发言权呢，是如果是在委员会审查，这个委员会的委员他本身因为当场他才能够表明他保留发言权。那如果不是这个委员会的委员，他当然他不能够保留发言权，所以如果不是委员会的委员，其他委员会当然可以提修正动议了。就是这个委员，其他委员会因为他没办法去保留发言权嘛，那如果是这个委员会的委员，他当然他是受保留发言权的限制。好，休息5分钟。
何人就坐了。那我们开始开会，针对那个蔡英文议员提那个修正动议哦，他们需要。那我们如果是蔡淑薇议员讲的话，那我们就由本会同仁先讲完，再由蔡淑薇议员提修正动议。那我们请那个谭碧娥议员。好，谢谢主席哈。我想我们不分蓝绿都非常关心这个议题哈。不过本席哈要在这边哦提醒我们其他的同仁哈，执法是不能抵触母法的，所以即便是我们今天通过之后到中央去也会被打回来，这是第一点。第二点，高雄市国民党团也有提过案，但是也是因为抵触母法所以被退回来。高雄市的国民党团，我再一次的强调，全国养猪户最多的县市，第一个是彰化县，第二个是云林县，第三个是嘉义县，第四个是我们台南市。我们同仁所提的嘉义市只占我们全国养猪户的 0.02%， 所以我请各位同仁要了解一下法案，执法不能抵触母法，当执法抵触母法的时候就会被中央打回来，所以请各位 同仁要了解这个法案。当然林权院长也在行政院在立法院答复立委的质询说，我们绝对是零检出之后才会让美猪进来，已经林权院长已经讲得非常的清楚了。所以包括我们中央都会为我们国民的健康我们的安全来把关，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我们台南市当然也是我们的卫生局长来为我们把关，中央第一关是中央，中央如果把关之后完全没有办法进口，那我们就没有任何的疑虑，因为我们根本就吃不到啊，吃不到这些瘦肉精啊，那我们国人在担心什么呢？对不对？不管是代理商也好，你要进来你就是要报关税嘛。所以如果中央在第一关就把你挡住了，你怎么进来？不能进来，我们的国民怎么会吃得到呢？所以希望我们的国人，希望我们的议员同仁不用担心，这是 impossible， 这是不可能不可能的事情啊。所以我们的市民有哪要烦恼，咱哪里拢关心咱市民的健康、市民的安全，所以无可能进口你的物件，咱变来食会到呢？没烦恼，大家放心。谢谢。好，谢谢。我们请到徐淑春议员。主席，咱讨论一再啊啦吼，我再三叮咛啦，咱的台南市的地方自治法。我念无，主席，你听一下哈。台南市食品安全管理自治条例，咱台南市有定这条例，就是法甲内底条文无够完整，就是因为为着咱台南市民的健康，所以咱就是反对含有瘦肉精的猪肉在市面上销售，所以咱台南市就是要伫咱。第十一条之一要加这条，加这条法令落去，以本市贩卖至国内外猪肉产品的制品，不得检出瘦肉精。加这个法条，是一个防止作用，也是一个约束嘛，一个约束。啊，你反正落这个条文，哪边的情况，一个你以为该说？等于恁就是支持咱的台南市的市民来吃含有瘦肉精的猪肉嘛？安尼够有道理？安尼有良知吗？安尼有理性吗？
丁点者是负行政的人，以后伊要执行上法律上是一个有法律的依据。这我第一点说明。第二说明，咱台南市咱顶主题化的食安安全已经定这条例，当然条例每一项检讨有不足的所在，咱就是爱修正。你无法无法定了这样子，而且我们是地方校跟基层是一致性。啊，若安尼先中央会当点出，会当讲一点讲不得检出瘦肉精，咱地方的主题法都袂使讲这条，有没有法律尝试啊？所有的公务人员，你无法执法，你要执行，没有定定标准的，没有定定明确的，嘛是爱请示。明确的是依法行政，依法执法。主席，我讲得很清楚，咱爱理性来看这件代志，这是法条问题，是为着咱台南市所有市民的健康。你罢休，既然你把你的职权、把你的罢休的权利解放去，你把咱台南市民的性命，你滚生球，我绝对反对，一定要征修进去第十一条之一，要放进去这条条文，不得检出之瘦肉精。谢谢。谢谢，我们请到李队之议员。谢谢主席，我们非常理性，我们来就法论法。请教一下林局长，卫生局长林局长，现在就全国通行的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除了进口的美国牛肉之外，其他是不是所有的肉品都不得检出瘦肉精？是，是不是这样子？是，是不是这样子？是。全国所有的肉品，除了美牛有定标准之外，其他所有的肉品，包含猪肉，是都不能检出瘦肉精。是，所以在我们台南市是不是也不得检出？是，是不是？所以我昨天有讲过，说我们去查所有的牛、猪跟禽类的肉，都没有含瘦肉精，这个也是我对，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法律常识。全国的法令规定，除了美牛有定标准之外，其他所有的标准、所有的肉类，通通不得检出瘦肉精，通通不得检出瘦肉精。再进一步，如果要提修正动议，如果任何一个蔡议员有提修正动议，说要停止他的营业执照，根据目前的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可不可以停止他的营业执照？可以，在中央的44条里面，食品卫生管理办法里面。他本身除了罚6万到2亿以外，情节重大者的确可以让他歇业、停业或相关的撤照的动作。可以让他歇业、停业，还可以撤照，对不对？是。所以根据中央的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所有我们刚才在讨论这些法律动作，从罚款、从不得检出到如果万一检出，要是要罚款，中央的法令可以比我们地方的10万块还要定，还可以高到2亿元，而且。刚刚所谓的修正动议要撤照，我们可以根据现行的法令，本来就可以歇业、停业到停止他的营业执照、撤照，对不对？是在44条里面有讲。所以依据刚刚我们所了解到的中央的法令跟所有的法令法律的常识，本席在这边正式向主席、向本会同仁提案，本案停止讨论，交付表决。谢谢，我们请到林彦柱议员。主席要马上处理耶。你即马头前要讲，你去后边，这人无讲，较有公平。停止讨论。那我昨天被清点人数的时候，你那我听有啦，但是头前这已经有讲啊，这些同事这样都人无公平。咱头前这有讲的人讲，后边讲停止讨论都不要管。清点人数那个提案是特别的，所以都要停止。主席，你对人诶无公平，人后壁则无讲话无公平啦。好，来给我声音好吗？好，谢谢主席哈。来，那个严护士长，护士长，我想说哈，你本身自己也是要选未来的台南市长的人呐哈。我想问你一些问题，你敢不敢在这里保证未来的蔡英文总统？他不会进口瘦肉精的牛肉、猪肉，你敢不敢保证？
我问你这个问题。这个超出我的职权呢、啊？好，超出你的职权，来，我来讲一下哈。针对，据我了解，在5月24号在立法院的时候，民进党议员就提出来，结果到最后把这个案送到经济、环委、国防、外交等委员会联审，到现在目前这个案还在这里，没有一个结果。那我们现在，我希望蔡英文总统不要为了 TPP 的第二轮的针对这样的一个交换来牺牲我们国人的健康，这是我在这里做一个提议哈。那据我们看到，现在我真的不懂，国民党为了台南市民的健康来修正，只有修正跟增加一个法条，那为何民进党议员你要做反对？反对的理由是什么？难道是让不要让赖皇不高兴吗？好，然后我也要来讲说，针对这样的一个问题，修正了之后，民进党的议员你们现在所用的就是好，你地方的嘛，你执法不能抵触母法。我现在很想请教一下，等一下法治解释一下，一罪不得两罚。相信我们的提案只是针对地方一个把关，假使今天他所犯的已经是超出这一个范围内，当然是用那个什么母法来做罚款，有什么不对？所以只是在地方做一个把关，母法还是可以适用的，不是吗？不是说地方我这样罚你，母法就不能罚，但是你可以用中央，也可以用地方，不是吗？那为什么民进党的议员要反对？我很想问严护士长，你会不会反对这个案？不是，我跟大家说明一下，现在在整个食品里面有很多可能好几万种的一个标准，没有错。我们现在针对的只有美猪，已经有规定的安全容量就另有规定了。那好，没有规定就不得检出嘛。好，那现在如果今天我们说要把猪肉再特别定，没有啦。虽然是零检出，你敢保证蔡英文主席不会通过这个案吗？你要为了选市长的人啊，你敢保证吗？谢谢，副市长请坐。向本会同仁报告一下，那如果再这样坚持不下的话，那我们第一轮发言的时候，我们就进行表决哈。那么请那个谢龙杰议员。感谢主席。台南市房屋税和赖清德市长起一个市民真正惨甲无不能烧香啊吼！一年咱干那地价税增加的，甲房屋税增加的。未来开始，一年加20几亿的收入，市库、市民头家啊，听好清楚，这20几亿就是对恁的落地啊淋出来。今年11月收到税单，明年4月收到税单，你就知影。卡来这议员同事哦，来因的服务处来顶情哦，甲站到碰碰硬。这第一是房屋税，可恶至极。第二，这瘦肉精。逍遥啊，美国猪肉真正会当入来吗？哎呦，唔通顶哦，这违反无法啦，惊死人啊！嘛拄啊好落啊，外省的本国吹讲拄拄好，中华人都会当通过，婚姻嘛会当通过，家己也会当通过。啊，什么叫做违反？中央有一个建筑法，那咧台南市是安怎个修正一个违章建筑的处理处置条例？咱的违章都爱拆咧，咱啥人要制定这个自治条咧？这违反建筑法啦！因为咱来保障市民的权益，因为伊违章是足无奈，所以爱违章啊！啊，咱处理这就是有诶当先拆，有诶未当先拆，这违反咧，啥人咧制定？讲讲遐不三不四，咱今仔就是要让台南市食品安全加一点保障啦！万一啊，中央若唔甲你执行，中央来办公，现在林进党是发病的，你就知道医患医福三溪水，医中医提小人心，民进党的病民是亲像在冰册的，对不对？啊，现在在法院多数蔡英文打入美国笑眯眯出来，跟美国说好了，
准备美国猪肉，有这个莱克多巴胺的买给你嘛，讲十个 ppb 啦，这叫做配套啦。赖清德讲配套就是十 ppb 以内买给你买啦。啊，你中央一个过，难多好势，所以咱即马迷雾丢苗，咱先围一堵墙接等你。嘿，中央若失守，咱阿个台南市议会人会懊恼，无分党派，真正大家拢在顾市民的安全，拜托你啦。咱这议会同事唔通记记迄个三八例啦，啊那安尼台南市违章拢来跳，你苏鲁进这条来无过，所有违章拢来跳，安尼市民足难堪啊，对不对？有诶违章二十几档、三十几档啊咧，啊惨诶了，古迹内底嘛违章诶啊，安尼变啊，所以爱一体适用，大家爱因时因地来制宜，保障台南市民食品的安全，拜托一下啦，支持一下啦。谢谢，我们请到卢公仁议员。感谢主席吼。过去吼，赖清德咧违法的时阵，我咧甲恁讲法令，咱这官员咧违法的时阵，我嘛甲恁讲法令。咱讲爱依法行政，恁唔爱讲讲法令啊？迄个时阵哦，讲法令无效啊。到今仔日要讲法令嘛袂要紧，恁要提出来法令。你嘛爱讲，阮到底是违反中央倒一条法令啦、啊？哦，法律是重新重演的物件嘛。咱加一层落去，对咱老百姓是更加有帮助的啊。咱身为一个官员，唔是伫只咧把关的吗？唔是替只乌心食品伫只看管吗？咱今仔日那如果是这个法令是影响到老百姓，还是影响到市民的？哦，咱要考虑。结果咱今仔日加这个法令是为老百姓好的呢？结果像头先啊蔡秀议员讲的，讲是因为市长这个面，这个面拉不下，闹亏，讲是国民党提案的。哦，啊那安尼可做唔对啊呢？为着民主，宁可伤害到台南市民的健康哦，我昨嘛有讲过，如果那是杀人要犯就对啦吼，杀死一个、两个、三个，亲像郑捷这种叫做无恶，十恶不赦。啊，那如果今仔日那这个法令，那是定无好势，或者乌心食品加肆虐的时阵，恁拢是帮凶的时阵，恁是比十大要犯更加严重的呢。我希望吼，大家提出良心。为着台南市民的健康做把关与首要，唔通吼为着政治安尼，逐工伫遐咧个人的利益安尼，为着伫遐咧变。头前啊吼，听来到遮吼，讲抵触母法，结果靠抵触母法加一个法令来附带咱市民的保障，太唔好啦！我希望大家较理智的。较理智的吼，啊，那如果吼，主席，那是要表决吼，我建议爱居民表决啦。大家吼，爱拢互老百姓知影，咱是反对的，咱是赞成的，卖起钉啦，吼，以上。谢谢，请那曾佩阿议员。啊，感谢主席吼。今仔咱的同事吼，拢发言啦吼。刚才我们的同事也讲哦。保证咱的政府无可能吼、哦、美猪进入我们台湾。那呢，严副市长，你也是我们未来台南市要选市长的人，你敢保证吗？你敢敢保证讲台湾未迄落台湾咱的蔡英文总统伊未开放美猪进到台进入来台湾？你敢保证吗？不管是不是，好，请坐。将这个问题就对了哈。现在我们台南市市民，咱的议会，我相信咱议员最主要能够提，我们国民党议员会提到这个议案的时候，就是因为咱是排名第四名，全国第四名哈，诶，台南市低农统计，伊嘛惊呢，伊嘛足惊政府哦，讲白贼，伊嘛足惊。未来真正外国进到迄个地的时阵哦，瘦肉进得住的时候，对他们是个威胁，对他们是一个伤害，所以伊嘛在盯紧，
所以我们为了台南市民，而且咱是排第四名的时阵哦，我觉得咱莫讲是未雨绸缪啦，我们也不要说是未雨绸缪啦，只是加增加一个条例尔，为什么袂使呢？我感觉讲哦，就像我们蔡淑薇也真的是对立吗？不为台南市的市民的健康把关吗？如果是说跟他增加这条例，嘛无伤害官，无害伤害位，而且咱的议员哦。我们民进党的同事毛公，警察这边冲上，马英丹啊，来拜托要安那？其实我跟你讲，只要为了咱台南市民的健康就对啦，做议员的就应该把关啊啦，做议员的应该监督啊啦，做议员的就爱为农民来做一个发声啦。尤其说为我们台南市民，咱是要顶你咱台南市尔，而且北关区嘛有，卖讲啊北关区的地龙少啦，只要人。人的身体，一个人嘛是一个生命啦，所以在这里哈，我希望说我们台南我们的同事哦，为着台南市民的健康哦，等一下如果进民投票的时候，摸摸自己的良心，摸摸自己的良心，为我们台南市民的健康而来把关，谢谢。那我们请到杜淑仪议员，谢谢，感谢主席哈。前个这样拢是阮无当的，我第一个发言啦哈。就昨昏讲啊，真嘛，我感觉讲这个条例定落，咱若感觉讲是抵触到中央的母法，这互中央去解决嘛。伊感觉讲咱定这是唔对的、无理的，自然要发要创啥，迄是因的代志啊。但是咱即马只不过加这十一条的规范落来，咱是加一个保障，因为咱每一个县市，大家拢会去定一个。食安的自治条例，那么我想无，即马他对咱的议员讲的，咱别个县市拢定通过，这最简单的嘛。这也毋是讲有啥物机关藏伫啥物仓库内，一定爱过，还是一定袂使过？因为这拢是一个保障嘛。吼、哦，啊，既然人别个县市家己的自治条例，人都拢有过。为什么咱安尼为昨昏争论到即马，安尼遮尔侪声音，各说各有理。什么案件咱也通过，上中央若讲抵触着中央自然，就甲咱答复啊，咱就卖来用。这也无什么见效事啦。若要笑嘛，蔡玉辉提案人第一个啊，吼、哦。啊，搁来就是讲房屋税。人外县市，大位拢无要定追溯，我们就一定要定追溯。十五年前，拢要伫今年要来起价啊！阿妈嘛感觉足奇怪的，人无定的，咱偏偏啊家己来定；人有定的，咱又搁唔去定。啊，咱只长者一日今仔日搁讲一灾啊！啊，到底这是成什么啦？我是感觉讲。咱这的同事，大家拢是监督市政，为着市民的福利。因为若假使讲真正以后，不管咱有定无定，咱的保庇就是讲，所有种完全拢袂使入来到台湾，这是咱人民的健康啦。我想，伫蔡英文做总统过去，民进党也是极力的反对啦。吼、哦，绝对反对啦！我嘛无相信讲，伊相信伊唔敢安尼做，不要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吼、哦，这是阮无懂的，我个人直接讲，什么拢是为大局来想啦。吼、哦，袂使讲，恁即摆我甲听听呀，机关唱仓库啊，民进党会坚持无要定这个是甚物原因？国民党会坚持要定这个？伊就是惊民进党诶，有一天会开放。啊，若像安尼坐落吼，没完没了啦。好，谢谢，我们请到洪永远。那向本会同仁报告一下，剩下李公朗议员发言的，我们就进行表决哈。谢谢主席哈。我想我还要再提出来一次，跟同仁提醒。咱的法令内底有一个回避条款。所以我要特别提醒本会同仁，不管是你或你的家人，有在标市政府的标案，请你不要老是站起来
护卫市政府有回避条款，不要伤了你自己。第二，他都多数人民议员咧讲，谁那别人有诶，咱就无；啊，咱呐，人啊有诶，咱就无爱。我想，台南市政府逐项拢要创新，所以他都当然有咧讲，讲诶，迄有诶外关企业安那样啊，安那样啊，会抵触魔法。他们不知道有可能跟魔法有不同的见解吗？啊，我唔知影讲，迄落即卖是自治条例爱经过上去中央审查通过，才会当实行吗？安尼其他的县市，迄嘛拢民进党执政的呢？婚姻、家人、家己，迄唔是拢民进党执政的吗？为什么是因头较歹去，还是咱较成功？啊，是因的老百姓健康较重要，咱的老百姓健康较无重要。啊，咱支持无偌济，咱排名第四的讲咱支持无偌济。啊，恁若无饲猪的迄个县市，唔来办我死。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样的思维。今仔日行来到这，就是看到中央已经有意思，要把美猪进口有瘦肉精的这个案子，已经有松绑的一个趋势，所以阮可以提案。希望在台南市多了一道防线，即使将来万一中央他进口了，但是台南市因为有这个自治条例，所以咱买单去拍宪法的官司，咱就是无爱好三百滴的这物件，你别到台南嘛吼。所以我嘛感觉足奇怪，过去伫咧执行的时阵，那清楚卫生局地沟油的事件的时阵，讲台南市就是无自治条例，所以没有办法罚那个厂商。那我们现在要多一道防线，结果我们执政党的同仁一直反对。我唔知影，真正偌清德的民主有比台南市民的健康较重要吗？偌清德先生啊，台南人无够听你吗？你就该下这种指导棋，台南人是好吗？台南人的健康无重要吗？你一定要用你的民主优于一切。我觉得民主发展到现在，我们觉得非常非常的痛心啊，请各位同仁三思。谢谢，最后一个发言，请那个李公王议员。好，感谢主席哈。刚才谢龙这议员有讲哈，中央的法令在地方政府都会定，施行细则。实施办法，那台南市的食安管理自治条例也是根据中央的来定，但是蔡友义议员提出这个案，是要增加讲咱台南市零检出瘦肉精美猪，也没有抵触魔法。当然，地方的施行细则、实施办法不能抵触中央的魔法，这嘛无抵触，而且他定的法则还比中央还轻松。而且，我倒认为，你民国改被警告，被出不了营业执照也不要了。就是台南市这个，食安管理自治条例就定台南市不得零检出，这样就可以了嘛，也没有什么问题。但是本身你干嘛去争奇怪？你咱议会只要那是反对，都会冠上政治斗争。那你讲，房屋税、地价税调整这么多，调整这么快？也是讲政治斗争。那咱讲跟他这个问题是民生的议题，那就规划的政治斗争好。咱拢体谅到，蔡总统也压力也困难，所以美猪含瘦肉精有可能会进口。虽然现在咱中央的法令是零检出，不过要修法也很容易，因为立法院现在是一面倒了。要修法很容易，这都是政治问题。那如果民进党执政的中央定瘦肉精含瘦肉精的美猪可以进口，那地方政府民进党执政的不按照中央的规定的法令去执行，按来就是无交代。所以本身就是，反对的人就是政治问题。改天中央规定可以含瘦肉精，咱台南市定这条讲袂使。那中央地方不同调，
安尼这都是政治问题。所以我希望不要把市民的健康当作政治算计的筹码。谢谢我们李公王议员哈，那我们应该昨天已经讨论了那么久，今天也继续讨论了那么久，那我们就进行表决。那我们表决。啊，你无表决，咱只讲讲到明仔载嘛，搁先人只讲。啊、你唔表决，你正谈只讲到明仔载嘛是搁咧讲啦。休息五分钟。
报告同仁坐坐啦。报告同仁坐坐啦。报告人就坐了，开始开会。那我们呢，针对呢，本案增订呢《台南市食品安全管理自治条例》第十一条之一条文以及第十七条之一的条文，因为提案人蔡玉辉议员所提案，经过了昨天和今天的讨论，那我们现在就进行表决。那议事人员呢，那我们保安呢？啊，啊！那那个如果议员还是讲希望会当表决啦，好，等一下，不啦，那他先处理，他因为议员的提案先处理。那希望本会同仁考虑一下，今天是我们呢这一次定期大会的最后一天。那如果今天在清点人数不足的话，那我们这次的定期大会所有的议案就直接延到后面了哦，就不能够完成法定程序了哦。希望思考一下。那我们现在进行表决，先清点人数。在异常人员也要清点喽。没有在场的，把它敲掉。蔡玉辉议员，你要不要思考一下？啊？清点人数的那个看板点名一下，人数了，人员在现场的26个。蔡委员不被扣录。
好，那我们呢？因为好，休息五分钟，再协商一下。
本会人就坐了。本会人就坐了。开始开会。那针对蔡依辉议员所提案的，本案呢，增订为台南市食品安全管理自治条例第十一条之一的条文和第十七条之一的条文呢，因为经过了这两天的各自的发言人，倒是到目前为止呢，还没有产生共识。那我是不是等一下呢，我们邀请三党的召集人，还有副市长、秘书长、民政局长，共同再协商一下。那我们就先休息个十分钟，小姐呢，共同协商一下，休息十分钟。
黄伟龙人叫错了。哎、欸，我下头叫伊都买呢，他说无当接到啊那边啊。啊，大姐，还没开始耶。黄伟龙人叫错了，黄伟龙人叫错了，开始开会。啊，因为咱有休息，所以要定清点嘛。因为咱有休息，我现在如果你现在是要再提，不啦，二六个时准备投票进程，要表决进程，对嘛？啊，我都无表决，所以讲你进程，佮要提清点人数是毋是啦？啊，蔡委员是毋是佮考虑一下？许多嘛也叫了啊，啊了这个案。我们今天是最后一天呢，那是不是可以移到后面？前面加咱先来信，不必了。好，那你就要清点人数，那我们叫清点人数，技术人员。没有在场的议员，将这名单的消掉。名单也消掉，有了。向本会同仁报告。蔡委员，我恭喜盖，不要再考虑了啦！啊，那我向本会同仁报告，因为蔡委员提清点人数，因为我们在场人数27位，我们必须要28位才有个过半数。那我们今天就散会，结束本会期的这个会期。那我们审不完的议案，还有其他的议题呢，就等召开临时会再一并处理。好，我们今天会议到此结束，散会。